มาเองI'm not going to do that.
欢迎大家来到香港文化中心。根据法例，乱抛垃圾和弄污公物都是违法的行为，会被检控。请保持地方清洁，在离开的时候请带走随身物品，不要留下垃圾。请你们地方清洁。欢迎大家来到香港文化中心。